欢迎各位再次回到海洋之窗的节目，我是正修科技大学的方立行教授。我们今天访问的是一个更国际化的教授，就是海洋大学的荣誉教授李昭昕，李前院长。他刚刚好跟我们讲到了在中华民国最难的疆域的海底下，就是真母暗沙的形状。真母暗沙形状是怎么样子呢？我们到达真母暗沙以后啊，我们发觉说原来真母暗沙呢，它是坐落在一个，就是说附近的水域差不多是50公尺或者50公尺稍微低一点的这一个平台的上面啊。然后真母暗沙啊，这个它是一个突出的体啊，但是呢它还是在水下。所以它从50公尺升到40、30，然后最浅的地方到达差不多23公尺这样，所以它一直是在水下，就说从来没有露出水面上来的，然后这地方除了这个真母暗沙以外，另外还有这个八仙暗沙，还有其他的暗沙也都有，那这个附近呢，我们一眼望过去啊，都是这个钻油平台，都是这些这个甚至海底下有这个石油输送的这个管路，所以当时我也很好奇，那因为内政部有交代我说，李老师，你利用这个机会先了解一下，说那个底下的地质是怎么样的。是不是真的有那么多天然气跟这个这些石油，那当然我能做的有限啦，但是呢经过我们海洋五号上的这个仪器，我第一个发现到的就是说原来在海床底下呢有好多好多的这个麻坑洞，那小的呢差不多十公分这么大小，好像这个蜜蜂的这个蜂巢一样，这么多分布在那里，那当时全船的人都很兴奋，船长、船员还有研究员，大家都来看看水底下的这个船上来的这个图，因为这是第一次我们国人真正看到说属于我们南疆最底下的这个国土到底是怎么样啊。那有人就跟我说啊，李老师，那个一定是这个龙虾洞啦，有人说啊这是螃蟹洞啦，什么这样啊。那我都说可能不是这样啊。说啊，这个可能是跟地质有关系的啊。那后来经过我们在这附近的这个调查以后啊，果然发现说，这个地方其实是在旁边还有一些更大的坑洞啊。它的坑洞呢，可以到达几十公尺啊，甚至到100公尺这么大的坑洞啊。然后这些坑洞呢，就是这些天然气这个往外输送、往外流出的这个坑道，就是说它底下有断层构造，然后这个天然气是从这里释放出来的啊。那释放多久不知道，但至少这30多年来，马来西亚生产了不少的石油跟天然气啊，所以在旁边。它有一个港叫做丙都鲁，这个港是马来西亚最大的石油输出的这个港口，所以这个问题马上就来了，就说到底我们可不可能声称拥有这个东西？那这个要拥有这个东西可能是很困难，这样啊，就说所以啊。我只能想退回一步，想到说，我们也许好好的把我们的太平岛，好好的来经营，好好的来做，说不定要想到比这个，会来得更真实而真切。果然没有错，到了第二天，我们这样再做，第二天早上，船长差不多7点多就
到我房间来把我摇醒了。他说这个李老师，李老师有一封电话找我，他说是这个马来西亚海军，对啊，那我就赶紧到驾驶台去回答他啊。啊，因为我以前的这些我的海上的生涯里头啊，我碰到过不少被日本干扰、被其他国干扰的这种事情啊，所以我就很快来处理这个啊。那第一个呢，马来西亚的海军第一句话是很不客气的问我啊，他说What is your real purpose to come to here？ 就说你来这里真正的目的是要干什么的啊？那我就很轻松的跟他讲，我说哦，我是这个中华民国的海洋研究船啊，我纯粹是做一个海洋研究的啊。那因为这个离这里不远啊，这是300海里外啊，有我们的这个太平岛啊领土啊，这个根据这个太平岛呢。我顺道啊来做一些科学的调查，我没有什么其他的目的。那他下来下一句话就问我说那请问，下来就比较客气咯，下来就问我说那请问你什么时候要回家？我只好告诉他说我在这边再做一下啊，然后我就会取道回我太平岛的路上，所以这一个我担心了一年的这个可能的这个冲突，就这样很和平的化解掉了，所以我也很高兴，船上也觉得说，这个很好，终于我们到达了，我们目的到达了，我们也做到了啊，但是呢，我们没有什么引起这个外交的事故啊什么啊，啊，我们可以和平的落幕来做我们这个海洋调查的这个工作。我这边呢，我可以顺便透过这种有海上作业国际交涉的这个学者来跟谈一谈，让大家知道在海上作业的时候的一个所谓的领导的关系哈。那在船上面的时候，航行部分船长是做决定的。对。可是在这个航行的政策或者代表性的部分的话，好像在国际上面认为那叫做所谓的 chief scientist 就是在这个船上的最主要的领导的科学家，对，其实是代表这个船的船，而不是船长。对对，没有错啊，就说如同方教授讲的啊，就说一艘海洋科学研究船啊，船航行安全的问题，对，是船长负责，是啊，但是安全以外的，就是由这个首席研究员来负责，是啊，就是说要做什么，什么地方要怎么样子改变，什么地方要做什么工作或者怎么样，什么时候回去啊，都是由首席研究员来决定的，是啊，这就是李教授为什么。早上七点钟还有人指名道姓要把他从床上挖起来接电话的缘故。可是啊，刚才李教授说他跟马来西亚的交涉就和平落幕，开始北返往太平岛了。但是啊，实际上发生的可能比这个更有趣。那李教授，你要不要谈你那个曲折的回航发生的故事 ？OK， 好，谢谢。就在我们处理这个马来西亚海军的这个问题结束以后啊，马上又有一件更棘手的问题出现啊，那就是说在3月8号有一艘马来西亚航空公司370的这个飞机就在我船边啊，差不多离我船边，我们当时算了啊，差不多是两天的航程之内，我可以到达的那个地方落下去了那我直觉的反应就告诉我说我
我们是应该要去帮忙人家啊、哦。如果说万一有人员落水啊，或者怎么样，我们说不定可以去搜救啊，或什么啊。因为在十几年前，我也曾经搜救过华航在澎湖的这个灾船的事，灾飞机的事情啊。所以我另一方面也请示台北内政部海科中心啊。啊，然后他们告诉我说，哎，情况还不是很明显，啊、哦，然后真正掉在哪里都还不清楚，对啊，那我也提出来了，我说哈、哦，我船上大致上搜救的仪器都有啊、哦，但是我就是缺少一部这个黑盒子的这个辨识器。啊、这黑盒子的辨识器它是一个很特殊的这个什么 37 点什么什么9857就很后面有很多怪数字的啊、这种频率啊，那海洋5号上是没有期待的啊，那有这个黑盒子的搜救器啊，我就可以事半功倍，很快的去搜救啊，所以我当时是在观望的这个情况啊，那我也不敢说离开那个地方太远啊。然后后来发现说，哎，原来这个中国已经派了30艘船了，对啊，美国也派了好几艘船啊，然后加上我们中华民国啊，海巡署派了2艘，然后后来也有我们中华民国海军也加入了。哦、那我想说哇，已经有这么多艘船在那里、哦、那我就不用去凑热闹、哦、除非说人家有需要我、哦、那我就会继续在那边做，所以在那个节骨眼上、哦、我就告诉船长说，好吧，我们开始呢往这个南沙太平岛去。李教授往南沙太平岛去的过程中间呢，我们等一下要听他讲如何把南沙太平岛加入在我们整个南海的策略中，我们等待下一节他的申述了。